欢迎来到美厅。别人的嘴不必在乎，别人的嘴长在别人身上，想怎么说就怎么说，自己的路就在自己脚下，想怎么走就怎么走。有人的地方就有是非，有嘴的地方就有蜚语。谁人背后无人说，谁人背后不说人。别人骂你，你别听；别人说人，你别信。走好自己的路，做好自己的人，其他的不理不管不问。人这一辈子做得再好，也有人指责；为人再正，也有人议论。别人的嘴说是非，自己的耳可不听。别人的嘴我们堵不住，自己的心我们管得住。流言蜚语就当成空气，指点议论不放在心里。成功的人不会说人是非，品好的人不会议人非文。只有闲人和小人见不得人好，才会无中生有。别人的嘴不必在乎，争论是徒劳，解释也没用。只要我们无愧于心，站得稳行得正，就不怕流言蜚语在背后。人在做天在看，好人坏人天会判。无中生有的人上天会惩罚，乱嚼舌根的人上天不饶恕。你只管做好自己的人，流言蜚语会不攻自破，议论误解会很快澄清。别人的嘴不必在乎，别人的话不必当真，做好自己，取悦自己，比什么都重要。人生很短，此生不长，别让他人的嘴把自己影响。生命很美，要开开心心面对。人生很贵，要好好活这一回。欢迎订阅美厅，我在这里祝你天天开心。